玉娥，走吧。我们跟周家都说好了，接你回去。玉娥，跟我们回去吧。啊！我不走。我要是走了，什么也不是。只要我好好的照顾他，他一定会好起来。到时候，我们再生个孩子，我就是周夫人了。我要留在这儿，我要做周夫人。玉娥，走吧。周郎啊，周郎，之前你那样打我，今后我哪儿也不去。我会做好你的周夫人，好好照顾你，让你快乐的活着。带了这么多礼来，亲家真是有心了。我们全家日夜翘首，期待着若瑶早日嫁过来呢。瑶儿还没梳妆好吗？莫非是难为情了？不急，不急的。瑶儿，拜见齐伯母。见过齐夫人。江三娘子。哦，听闻昨日宁远侯夫人来江宅闹事，若瑶没被惊着吧？多少是受了一些委屈。这个年纪的女子啊，也难免被人惦记，总是定了亲才会安心。我们两家的婚事也快些办了吧？亲家说的是。前几日我特意找人算了，3日后便是个吉日，我们就把日子定在那天吧。倒也不用这么急，就按亲家说的办。这宴客的名单也给江家留一份，让我看看有什么漏掉的。你看，名单早就拟好了。我们齐家跟江家联姻，必定要把婚礼办得极其盛大，对，让全京城的人都看得到。若瑶，你说是吧？倒也不用这么铺张。瑶儿，那就劳烦齐夫人快去送帖了。是，这里里外外张张罗罗的事情还多着呢。江若瑶，你好好的想清楚，真正的自己究竟是什么样的。我看我们也该回去忙了。那我们先走了。齐夫人且慢，这门婚事我不同意。你若不想定这门亲，你早说便是。为何人家齐家上门提亲来，你要当面驳人家面子？你母亲为你忙前忙后的操办这些事，你让她多难堪呢？母亲难堪，难道我就不难堪吗？你，如果当初母亲能听我一言，何至于此？听听，这是怪起我来了。自你和周彦邦退婚以后，我寻了多少户人家，才寻得这门亲事。我看这个齐公子，不比周彦邦差。你怎么，你到底对他有何不满？女儿没什么不满。那为何如此？女儿不满的是母亲。你说什么？母亲，我知道你为我做了很多事，从小到大，你做的那些事，有没有想过我是否想要？8岁那年，父亲要带我去游玩，你说女孩子家不宜过早抛头露面。10岁那年，你逼我练琴，
手指流血结痂了也不放过。12岁那年我生病，你逼我喝药，不喝就让孙妈妈灌我，就连和江离定亲的人改成是我，也不曾问我是否想要。那你还不是爱得死去活来的？是，虽然是你强逼的选择，但我喜欢他，我不怨你。可我已经为此付出了足够的代价，所以从今往后，我要依照自己的心意做事。请母亲不要再插手我的亲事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当初死活要嫁给周彦邦，现在什么都怪到我头上，你是不是失心疯了？我没有疯，我之前迷恋周彦邦，哪怕我察觉他并非忠贞善良之辈，我仍旧迷恋他。可是如今我明白了，我并非真的执迷不悟，而是贪恋一个能够逃离江家的机会。我要避开你，哪怕是利用自己的婚姻。母亲，我以前什么都不懂，现在我什么都懂了。我之所以变成这样，都是你逼的。你，夫君，你看看他。若瑶，你，哎呀，行了，又不是什么要命的大事。我年轻的时候也和他一样，我和老太公的婚姻，也是我推翻了父母为我们定下的婚约，自己选择的呀。后来不也好好的吗？一直以来，我以为三丫头最没主意，只能听你季舒然的，没想到这会儿也了悟了，挺好。不妨就听他一回，让他自己选选吧。可是齐家，哎呀，齐家的是男儿郎，怎么的，还要和我们委屈上不成？老夫人，夫人，既然若瑶想自己操心，那你便自己操心吧。这样，你也得了份清静，那就依了他吧。来，坐，坐，坐。是江离吧？是他教你这么说的？没有人教我，那些不过是我这么多年想说却没敢说的真心话而已。这么些年，在这个家里，只有母亲是一心为你好，你是被江离给教唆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说的那些话都是为了要迷惑你，他是为了自己的利益，他要害你。江离没有要害我，那日他从头到尾都未曾提过我跟周彦邦私奔一事，都是你一直在诱导他来指认我。你懂什么？他若是敢咬你，那就坐实了他往你身上泼脏水，他自己也没有那么容易脱身。那我呢？我的名声呢？我的感受呢？你一心只想毁掉江离，那你考虑过我吗？你总说别人要害我，其实不过就是不想让我信任他人，唯你是从罢了。哎呦，夫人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付出了多少？你是说，为了我，除掉了江离和江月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，我只想告诉你，我不需要你为我做这些。我江若瑶，不是只有踩着别人尸骨才能往上走。另外，如果要往上走，一定要踩别人尸骨的话，那我宁愿不往上走了。一会儿，我就去跟父亲说明，我要外出游学，我不要结婚了。哎呦，夫人使不得啊！三娘子，快点跟你母亲道歉呐，她就原谅你了。我不，从今天开始，不准他见任何人。还在为若瑶的事情烦心吗？齐家的婚事谈不拢也罢了，也不是什么好人家。回头啊，我跟圣上再为若瑶寻一门好婚事便是了。不是婚事，是若瑶，她已经被江离所蛊惑，完全变了一个人，我已经管不了她了。这江离，
竟然敢对若瑶下手。再这样下去，怕是对付他就难了。这次必须除掉他。当初我记得是你亲自把他从大理寺牢狱接出来，我还以为他对姐姐会有几分感怀，可是现如今看来，我是错了。我也不后悔救了他，毕竟我不想让江元柏为难。姐姐可是有了必成的法子。你怎么跟长公主扯到一起了？她凭什么找你？你千万别被她利用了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他比我更希望江离死。看来姐姐心意已决。妹妹请放心，我这一次一定斩草除根。娘子，我家里来信了，你让我找的那位海棠娘子有消息了。先坐。好。你要找的海棠是村里米铺家的，之前在官宦之家给娘子做丫鬟，离开了很多年。不久前村上来了个娘子，只是她的脸颊上有一道长长的刀痕，皮肉都翻出来了，十分恐怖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娘子要找的人。那我托你办的事，可有他人知晓？娘子放心，我嫂子那边我已经按照娘子吩咐的叮嘱过了，没有惊动那位娘子。我去换壶热茶。好。娘子，海棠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带你出去。他们怎么你了？沈家是地狱，我要带你出去。先别管我了，你想办法给薛昭传口信，让他来救我。娘子，快去啊！那你别跟他们硬了，等郎君过来。放心，快去。只是他的脸颊上有一道长长的刀痕，不知道他遭遇了什么。当你有需要时，吹响此哨，我的人便会出现替我护你。看来没什么用嘛。不知娘子有何嘱咐？哎，来，往这边放地上，然后这边放一盆，这边放一盆，听懂了吗？你不是那个花匠吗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在下赵柯。赵柯。你来江宅多久了？既然你的主子已经告诉了我你的存在，他定会料到我会问你这个问题。你只管说，我保证他不会因此责罚你。7年前来的。7年？那看来我在这个院子里的一举一动，都逃不过他的眼睛。娘子，可有嘱托？我想让你去帮我探一探。季舒然，他都去了哪儿？见了谁？是。还有，我想让你帮我带一个人回京城。可主君只是让我保护你的安全。我让你找的这个人，若是落到他人手中，足以威胁我的安全。小的明白了。
你是想说，为了我除掉江月和江离吗？季舒然，我早就说过了，你不会有好下场的。我的离儿迟早会把你做的那些丑事公布于众。我可以帮你除掉江离，就看你愿不愿意了。夫人，马车和贺礼都准备好了。夫人，若是为难，也不必勉强。有些事，既然选择了，就要走到底。办砸了齐家的事，倒想起来见我了，啊？我就要致仕了。我的空缺有意让齐文斌来补，若我们两家联姻，百利而无一害。可现在呢，联姻不成，还得罪了齐家，一手好牌给我打得稀烂。父亲还是改不了喜欢从别人身上挑毛病的习惯。我挑毛病？季家就属你最不省心，当年为你挑了那么多富贵之路你不走，偏偏要与那穷画师私奔。若不是我将你找回，你能有今天？不感恩戴德，还敢质疑我？哼！再敢接近我女儿，我就让你死无葬身之地。都是我的错，你饶了他吧。记住他的下场。今后，你若再敢违抗我的命令，你爱一个，我毁一个。若不这样，你还能成现在的相国夫人？父亲难道忘记我是怎么成为相国夫人的吗？当年，你可是要把我卖给一个憨傻公子。你说，忍一忍，嫁个傻的，过几年生个一儿半女。就掌控了整个侯府，到时候荣华富贵享用不尽。你说这不比嫁一个一无所有的画师强？我跪着求你说不要嫁给他。你说除非找到一个门第比他好的，否则就让我嫁过去。你不是找到更好的了吗？诗然，辛苦你了。每天还要来陪我这个病样子，你我情同姐妹，我一定会陪你，直到你康复的。我先走了，明天再来看你。江相国，请放心，夫人的身子已经在好转了。哼！你不同意我给你安排的婚事，又嫁不到江家，你还能干啥？趁着如今已经好转，这又岂是我能预料的？病情本就是反反复复，倘若使些手段让他的病情恶化，你不就可以嫁进江家了吗？那怎么行？现在，你就两个选择，要么去嫁给那憨傻公子，要么使点手段，成为江元柏的正妻。我想，你应该知道怎么选。是你一步一步把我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我是应该要感谢你啊，父亲，让我继承了你的恶毒，让我遇事总想害人，最终让我四面受敌。你的问题啊，
恰恰是不够恶毒，不够狠。原以为你弄死江元柏的原配，算你有点长进了。结果后来让你弄死那姨娘，你说没所谓；让你弄死江离，你说掀不起风浪。如今他们都开始祸害你了，你可舒坦了？你说的对，我是不够恶毒，所以我现在想明白了，我就应该更恶毒一些。凭什么所有的后果都要我来承受？你什么意思？爹，这茶喝着不觉得困吗？父亲，上好的茶，你品品。你想干什么？柳文才回来了，回来帮爹教我心狠了。什么？他说，他可以帮我除掉江离，但是他要我先帮他把他的仇报了。当年你爹险些将我打死，并废了我的手指，让我永远都拿不起画笔。如今我要让他自断一臂，亲自上门为他曾经的所作所为向我磕头道歉。什么？自断一臂？这就是你回来找我的原因？你不是说女儿不够狠吗？如今我可以下狠手了，只需要父亲一只手臂，再磕一个头。他算是个什么东西？让我断手断臂的，还让我磕头，他配吗？他配呀！他如今是太卜署的太卜令，不过是个小小八品太卜令，还能怕他吗？他背后是婉宁长公主，更何况太卜令掌皇家卜筮之法，虽然官职不大，却能直达内廷。那又如何？我女儿还是内廷最受宠的妃子呢。原来你活到现在，全都靠着你2个女儿，你还敢嫌我们不够狠？今天我就狠给父亲看。我先断了你的手臂，再拖着你到他柳文才的门口去。柳文才失踪了那么多年，如今忽然以太卜令的身份找上门，谁知道他在打什么主意呀？你万不能被他蒙蔽了。我是你爹生你养你的亲生父亲呐！舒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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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听我说，舒然，当初你娘刚走，我为了养你姐妹2人，我连续弦都没有想过，唯恐你们受委屈。如今你怎么能为了对付一个野丫头就要你爹断手呢？我的好女儿，你可不能如此糊涂啊！舒然，舒然呐！看来我又要让爹失望了。我还是做不到你要的那般狠毒。来人，来人呐！就快到了。真是个疯婆娘！你说你总是守着这些东西干什么呀？给我，扔了就扔了。哎呀，不要！给我！我的人，把它给我！给我！赶紧给我！要这有什么用啊？把它扔了！给我！不要动这些死人的东西！这是晦气！不要！赶紧给我！不要抢我的人！天天拿着这些死人的东西！平日里，你就是这么对待主人的吗？二娘子，你还知道江宅的规矩啊？二娘子误会了，方才姨娘是议政犯了，奴婢这才忙去制止。再让我知道你这么对待主人，就把你送回江宅，在老夫人面前好好的夸夸你。二娘子恕罪，奴婢知错了，还不快将你家主人扶进屋内？是。姨娘，姨娘，姨娘，咱们走。
祖上的福地，让你糟蹋成这样，宅里的月钱都按时送过来了。这大冬天的，炭火也不起，这窗户纸破了也不糊，我该问你要个账来看看。有的，只是姨娘觉得并不冷，这才没用得上炭火。我给胡姨娘带了些补品，童儿，你让她学学如何伺候主人。是。走吧。月儿不怕，月儿不怕，月儿不怕。胡姨娘，人已经走了，我们可以好好谈谈心了。我的月儿冷了，冷了，冷了，冷了。月儿，我只来这么一次，你确定还要装下去吗？你来找我做什么？不会是来叙旧的吧？我想听一听你和月儿姐姐的故事。你都知道了什么？你如此反问我，当年月儿姐姐的死因，果真另有隐情。二娘子若是来跟我说这些，我无话可说。我此番前来无意打扰，曾经胡姨娘和我娘好过一场。我记得小时候胡姨娘经常抱我，月儿姐姐对我也很好。正因如此，我离开江家这么多年，许多事都不记得了，但我见到胡姨娘还甚是亲切。既然胡姨娘不愿意说你的故事，那我便和你说说我的故事。我自幼蒙冤，被亲人所抛弃，被送到青城山10年。青城山比这个地方还要冷，这10年我无人过问，人情冷暖早已识得透彻。我看不到一丝希望，但我不想认命。如果这是天命，我非要逆天而行，因为错不在我，所以我不低头。凭什么那些作恶之人，他们可以高高在上，而受害之人却要低眉顺眼，谢一个不杀之恩？所以我要从山上下来，回到京城，站在世人面前。胡姨娘，你假装癔症活了下来，可你日日受着锥心之痛，从女儿的死中出不来。如今你活着和死又有什么区别？说你和我一样有冤屈，我希望你站出来，我会帮你，我也有能力帮你。我的话说完了，就不多打扰了。我的月儿是被杀害的，我的月儿是被杀害的，二娘子，月儿是被人杀害的，她是被人杀害的，二娘子，你帮月儿伸冤啊！等了你那么久，怎么还是一个人来？你这是做什么？你不是要我爹下跪认错吗？我替他跪。你好像搞错了吧？我要的是他自断一臂，然后磕头道歉。我都替他。你动手吧。那你的债，你忘了你曾经放的那把火了吗？你的意思是要我把命给你？你欠我的，有几十条命能抵的？那道人说我命格至阴，若随他修行，日后必大有所为。他教我驱邪，
知我冷暖，管我吃喝。我想这大概是老天给我的补偿吧，但我没想到，更大的折磨才刚刚开始。这也是修行的一部分，忍不了，你可以滚。经历过焚烧之痛，这点疼又算得了什么？他说别人驱邪，只是从人身上赶走恶鬼邪灵，而他驱邪，是把邪祟转移到浴火重生过的我身上，彻底消灭。我越是鲜血淋淋，血肉模糊，达官贵人们就越信我们。毕竟没有人能自残到我这样的程度。王公贵族们为此愿意付更多的钱，他们口口相传，我们在京城中逐渐有了声望，甚至因此见到了长公主。我就喜欢你们这种豁得出去的。派捕署有一个空缺，走我的门道能补上去一个。你们商量一下，我更喜欢心狠手辣的那一个。不是早就想死吗？那我就送你上路。以后我每日都会为你祈福的。但我既然决定活了，就不会轻易的死掉。在长公主的扶持下，我成为了太仆令。你觉得和我曾经的遭遇相比，你的命能抵吗？我也是不得已。当年我已经嫁人了，还有了若瑶。你的事被我爹发现后，我求了他，他才让我去见你最后一面。过往之事，无需再提。先让我想想，如何让你还些利息。你知道我为何想要除掉江离吗？我并不想知道。玉儿从假山上掉下来，的确不是意外。从记事进门那天起，我就觉得这个女人不对劲。这么美呢？哦，这就是江家的大娘子江月呀，好可爱哦。她虽然看上去温婉大方，对玉儿也很好，可我就是觉得她不像看上去那么简单。我想着让玉儿离她远一些，可没想到还是出事了。姐姐给我玩一会儿，就不给我，就不给我，就不给你。姐姐给我玩一会儿，我就不给你玩。姐姐给我玩一会儿。起来，哭什么哭？要就自己去抢啊！给我，这是我娘给我做的。我哭了啊！我就不给。啊！季舒然让孙妈妈带着玉儿去假山上，做出玉儿从假山上不慎跌倒，才丢了性命的假戏，想装作与她没有任何关联的样子。我
我的玉儿就这么死在了季舒然的手里。你当时不在现场，你是如何得知的？我以前的丫鬟叫鲍琴，那日正是她跟着玉儿，她去厨房拿甜羹给孩子们吃，回来时恰好听到季舒然吩咐孙妈妈做事，便立刻跑回来告诉了我。那鲍琴现在人呢？做了替罪羊。玉儿死后，季舒然说他伺候不周，便把他赶出了江家，从此再也没有了踪迹。你当时已知晓此事，为何不指证季舒然？指证？二娘子，你回到江家这么久，怎么还会问出我这样的话？这江家是个什么地方？你应该比我更清楚啊。就如同你当时被送去真女堂时，你没变过吗？没指证过季舒然吗？有人会相信你说的话吗？季舒然说我因为失去了月儿，得了癔症发疯，才诋毁他，诬陷他。他倒是好，摘得干干净净，还落得一个怜若惜剑的贤惠名声。倒是我成了那个不识好歹的人。若不是老夫人顾及主仆之情为我说话，估计我早就被送去真女堂了。后来我便顺从了季舒然，假装得了癔症。江家留不得我这个疯子，就把我送到这里，我这才躲过了一劫。整个江家却没有一个人怀疑她是季家的娘子。如今的正房夫人，温柔大方，贤良淑德，谁会相信她会对一个并不妨碍她的庶出娘子下杀手？就算有人觉得蹊跷，当时的季家蒸蒸日上，还有一个得宠的丽妃撑腰，哪会有人为了一个死去的人去得罪季家？二娘子，你也身在江家，人情利益，你当比我更看得清楚。恶有恶报，我一定会让月儿沉冤昭雪。见过母亲。这么大雨还出门办事，想必办的是大事。母亲办的事，想必也要紧得很。我能有什么要紧事？还不都是为了你们这些孩子的事？让母亲费心了。母亲，你有空也得关心关心自己的事才好。做母亲的自然是以孩子的事为优先。蝶儿，快进去吧，别被这风雨冻着了。母亲，请。夫人，怎么了？有下人传来口信，说那江离去了胡姨娘的住所，这两个人掩着门说了好半天话，那胡姨娘也没有疯闹呢。看来这一回，他是要与我算旧账啊！哼，好一个胡姨娘，装疯卖傻这么多年，可真是辛苦她了。那我们要不要把那个胡姨娘？
江里已经找上了他，日后自然会让人看着他。一个曾经弑母杀弟的罪女，一个疯疯癫癫的姨娘。若是他们扯在一起，倒霉的该是他们。三娘子，该起来吃饭了。这夫人准备了点安神汤，你起来喝点吧。孙妈妈，你……三娘子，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啊！等你醒来以后，这一切都会好起来的啊！你做了什么？你对我做了什么？你做了什么？你说啊！三娘子发疯了！三娘子发疯了！我为你好，三娘子。三娘子的妈妈是为了你好啊！大夫怎么说？找了好几位大夫，看过后都说脉象没什么问题，也没有任何病症。至于好好的人为什么会变成这副光景，他们也说不清楚。主君，请恕老奴说句大逆不道之话。如今娘子这副模样，像极了我们老家中了邪祟之人。孙妈妈，你胡说什么？三娘子是我一手带大的，她如今这副模样，我又怎么会胡说呢？虽然这是我自己糊涂的想法，但从古至今，这不明不白死的这上头的人不少。主君，我们还是找人给三娘子看看吧。可是这京城一时半会儿，哪里去找这种能人异士？怪力乱神，休要胡说。若瑶现在无其他不是，莫要沾染那些装神弄鬼来惹人闲话。那我瑶儿怎么办？邪祟。若瑶的病情确实古怪，看一看也好。你既然决定了，就听他的吧。我这就去给太卜令写信。母亲，你要多注意身体，这几日还是莫要外出为好。放心吧。老夫人，三娘子的事，你信吗？怪力乱神是天上和地下的事，我看不见，但人闹的事，终究会看明白的。去回江相国，明日我一定到。是。有鬼！是什么？啊，江离，有鬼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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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了？哪有鬼？你不知道，出大事儿了！江若瑶撞邪了，而且请了太卜令，准备来驱邪呢。太卜令？这个太卜令可邪门了。哎，
最是无情帝王家，这话说的没错呀。最近朝堂出什么事儿了？前段时间呐，后宫不断死人啊，这今天死个宫女，明天又死个内官的，这宫里就传得沸沸扬扬的，就说这宫中出了邪祟，然后呢，就得请太卜署来驱邪。太卜令就说，这邪祟在一个妃子身上，那圣上倒是也没留情，当天就赐了酒。传闻中那个可怜的妃子，连给自己辩解的机会都没有，就被……你说现在这个太卜令来咱们江家，能抓到邪祟吗？来都来了，他们自然不肯空手而归。他们？你还真觉得江若瑶是撞邪了？哦，我明白了。那照你这么说的话，那季淑然也太狠了吧，拿自己女儿开刀啊！这整个江家除了你是邪祟，那还能有谁啊？我这一次还就要当定了这个邪祟。